大家好，我是小易，今天我们聊聊最近让普京晚上睡不着觉的一件大事儿，他的铁哥们卢卡申科可能要卸任了。你可别小看这件事儿啊，要是卢卡申科真的退了，那可真是普京的头疼日增啊。这事儿吧，跟咱们平时的兄弟情还真不一样，这可是关乎国与国之间的铁杆友谊。你说普京这心里得多纠结呢？一边是自己忙得不可开交的乌克兰战事，另一边是小伙伴可能要走，这场面真是让人替他捏把汗。先来说说卢卡申科这位老大哥，白俄罗斯的定海神针，他可不是一般的官啊。自1994年以来，卢卡申科一直稳坐白俄罗斯的头把交椅，一干就是30年，简直就是一部铁腕总统的活教材。普京和卢卡申科之间的关系也可以说是地缘政治中的一段佳话，两人并肩作战，不仅在军事合作上默契十足，在经济上也是你中有我，我中有你。可以说啊，卢卡申科对普京来说是亲兄弟一般的存在。可是啊，这个亲兄弟最近好像有点累了，想退下来了。据说卢卡申科最近在多个场合暗示自己想卸任，你说这事儿闹的，大哥要走，小弟能不慌吗？卢卡申科的言论一出啊，国际社会立马炸了锅，各种猜测纷纷涌现，是卢卡申科厌倦了政治生活，还是迫于西方的压力呢？亦或是看到了俄乌冲突的持久性和不可预测性？不管真相如何，有一点是清楚的，卢卡申科的退场可能会对白俄罗斯和俄罗斯的关系造成重大影响，而这种影响不仅仅是政治上的，更可能涉及到军事、经济，甚至是社会层面。要知道，白俄罗斯可是俄罗斯在西边的屏障啊，一旦这块屏障出现裂缝，普京的防线就得加倍巩固，甚至重新布局。好，咱们现在就来点干货。白俄罗斯的战略重要性可不仅仅是在地图上看着大，咱们来看看这几个数据吧。首先，白俄罗斯的地理位置决定了它的战略价值，白俄罗斯东接俄罗斯，南临乌克兰，西接波兰，北靠立陶宛和拉脱维亚，简直说啊，白俄罗斯是俄罗斯和欧洲之间的一道天然屏障。数据表明，白俄罗斯的国土面积约为 20.7 万平方公里，人口约为950万，虽然规模不算大，但它的地缘政治地位却不可小觑。再看军事方面，白俄罗斯和俄罗斯之间的军事合作十分紧密。根据2022年的数据，白俄罗斯军队的总人数大约为48000人。尽管相较于其他国家的军力显得不算强大，但别忘了白俄罗斯还拥有相当数量的武器装备，比如 T-72 坦克、S-300 防空导弹系统等等。而且啊，更重要的是，白俄罗斯的军队训练和作战指挥大多依赖于俄罗斯，这使得两国在军事领域的合作更为紧密。经济上呢，白俄罗斯对俄罗斯的依赖程度也是非常高的。2022年，白俄罗斯对俄罗斯的出口额约为160亿美元，占其总出口的 41.3%， 而从俄罗斯的进口额则为190亿美元，占其总进口的 49.8%。 俄罗斯不仅是白俄罗斯最大的贸易伙伴，还是其主要的能源供应国。数据显示啊，白俄罗斯每年从俄罗斯进口超过2000万吨的原油，这些原油被加工后再出口至欧洲，为白俄罗斯带来可观的经济收入。你看，卢卡申科一旦卸任，这些数据背后的力量可就不好说了。一个小小的政策变化可能会让这些数字产生巨大的波动，甚至影响到整个东欧地区的局势。这时候，普京可就不仅仅是头大那么简单了，可能得重新思考俄罗斯在这一地区的战略布局。我们再把镜头转向乌克兰，这场战争可不仅仅是俄罗斯和乌克兰之间的事儿啊，它背后牵动着整个欧洲甚至全球的格局。普京在乌克兰的军事行动从一开始就备受争议，西方国家对俄罗斯的经济制裁和军事援助让乌克兰战事成为了一个没有明确出路的泥潭。根据最新数据，俄乌战争的成本已经高达数千亿美元，双方的损失都十分惨重。俄罗斯的军费开支在2023年增长了约 10%， 达到大约840亿美元，这个数字是俄罗斯全年财政收入的很大一部分。而乌克兰也在北约和欧盟的支持下不断加强自己的防御能力。数据显示，乌克兰在2023年的军费支出增长了 15%， 达到了约300亿美元。尽管这个数字相比俄罗斯要小得多，但加上来自西方的军事援助，乌克兰的防御能力显著增强。然而，普京不仅要应对乌克兰战场上的压力，还要防止后院白俄罗斯的局势恶化。
卢卡申科一旦退场，白俄罗斯的政治和军事稳定性将受到挑战，甚至可能导致北约在这一地区的进一步扩张。你说这是不是让普京不得不分心呢？而一旦他分心，乌克兰那边的战事会不会又出现什么变数呢？这真是人在家中坐，锅从天上来的现实吧。不仅是白俄罗斯，普京还得面对亚美尼亚、摩尔多瓦等盟友的不确定态度。我们来看一下亚美尼亚，作为俄罗斯在高加索地区的重要盟友，亚美尼亚最近的举动可真是让普京心里七上八下。根据最新数据显示，亚美尼亚在过去一年中与美欧的关系大幅提升，特别是在军事合作方面，亚美尼亚不仅参加了北约的峰会，还与美国举行了联合军演，这可不是简单的玩票啊，而是有实质性的军事合作意图。2023年，亚美尼亚的军费开支增长了 12%， 达到约6亿美元。虽然这个数字不算太大，但在高加索地区，这已经是一个不小的投入了。而更让俄罗斯担忧的是，亚美尼亚正在逐步减少对极安组织的参与，这意味着亚美尼亚可能会逐渐远离俄罗斯的影响力，转向西方阵营。摩尔多瓦也是一个值得注意的国家，作为东欧的一个小国，摩尔多瓦在最近几年中逐渐靠拢欧洲，特别是在军事和经济领域。根据2023年的数据，摩尔多瓦的军费支出增加了 15%， 达到约3亿美元。虽然这个数字看起来很小啊，但对于一个仅有260万人口的国家来说，这已经是一个不小的负担了。而且摩尔多瓦还在积极寻求加入欧盟，这无疑会加剧俄罗斯在该地区的战略压力。更让普京担心的是啊，中亚地区的国家如哈萨克斯坦也在最近表现出左右逢源的迹象。哈萨克斯坦是俄罗斯在中东的传统盟友，但近年来哈萨克斯坦越来越多的和中国和西方国家展开合作，特别是在能源和基础设施领域。2022年哈萨克斯坦与中国的贸易额达到了245亿美元，占其总贸易额的 20% 以上，而与俄罗斯的贸易额则略低，为220亿美元。哈萨克斯坦的这种多边外交策略，虽然短期内不会导致其与俄罗斯的关系破裂，但却在逐渐削弱俄罗斯在中亚的主导地位。那么面对这些挑战，普京下一步会怎么走呢？这是一个很难预测的问题，因为地缘政治的变数实在是太多了。不过啊，有几种可能性是值得我们思考的。首先，普京可能会加强对白俄罗斯的支持，以确保卢卡申科或其继任者继续站在俄罗斯一边，这可能意味着更多的军事援助，甚至在必要时进行直接的军事干预，以维护白俄罗斯的稳定。其次，普京可能会重新审视俄罗斯在乌克兰的战略，寻找一个能够减少损失的出路。毕竟乌克兰战事已经消耗了俄罗斯大量的资源和精力，而这些资源本可以用来应对其他地区的挑战。最后啊，普京可能会加大对其他盟友的施压，确保他们不会轻易退群。这可能包括经济援助、军事合作，甚至是对反动派的打压。然而，这种策略也有风险，因为过度的压力可能会导致这些国家更加反感，从而加速他们的脱俄进程。好了，今天咱们的国际风云就聊到这儿。普京面临的挑战可以说是四面楚歌啊，不仅要应对乌克兰战场上的压力，还得防止白俄罗斯等盟友的不安分。看着这些数据和事实，我们不得不感叹，国际政治真是一盘大棋，而普京现在这棋局真是走得越来越艰难了。不过呀，正如俗话说的，世上没有永远的朋友，只有永远的利益。普京如何在这盘棋中走出一条出路，甚至逆风翻盘，就要看他下一步棋怎么下了。各位看官，咱们也别急，继续坐稳小板凳，静待国际舞台上的好戏一幕幕上演吧。未来如何发展呢？咱们拭目以待。